知影你讲出来，伊会甲你回答，伊会甲你答应的时阵，你可能就会甲你即个生命中内面上大、上至悬迄个关怀讲出来，是不是？安尼你要讲啥？各位兄弟，当耶稣若甲你讲，你爱我甲恁行啥物？你要讲啥？你有在思考无？你们有没有在思考，还在发呆？那个马可福音内面，耶稣的门徒常常在发呆，伊拢听无耶稣在讲啥，他们就发呆。咱好唔好？咱家己好好思考一下。咱生命中迄个至悬至大迄个关怀，你所注重的是啥物货？迄若基督徒的标准答案是啥物？基督徒，你生命中的终极关怀，基督徒的答案是什么？什么啦？一理一心被加哦。是什么？永生哦，甲上帝甲生命甲上帝有结连，是不是？你若安尼讲吼，代志大条，各位兄弟哈，你的生命中上大上至悬的关怀，就是你的生命要甲上帝结连的话，哇哦，这个世间有侪物件，你可能爱为着这个目标，为着这个至悬的关怀，你可能会放弃。会放弃呗？会不会放弃啊？还是说这个问题以后再讲？好，不要紧，我们以后再讲。结果当耶稣甲雅各、约翰问这个问题，你爱我甲你行啥物的时阵，这两个兄弟真坦白的，因讲啥？伊讲主啊，伫你的荣耀内面，在你的荣耀里面，阮两个兄弟。一个要坐你的正面，另外一个要坐你的倒面，就好位拢互恁占了去啊吼。重点，迄个重点是伫你的荣耀内面是啥物意思？犹太人，耶稣迄个时代是罗马帝国在管理，毋过不止啊。犹太人的国家什么时阵就灭亡啊？咱讲北以色列被哪一个帝国灭亡？亚述对不？好，来上一下历史南犹大嘞，巴比伦对不？这跟世界历史又接不起来。好啦，北以色列叫亚述灭亡，南犹大叫巴比伦灭亡。巴比伦被谁灭亡？亚历山大大帝，有无？都没有在看电影哦。亚历山大大帝的那个建立的希腊的帝国，以西列分裂成什么？几块？从熊分裂成几块，你们就拆3就好了。1、2、3块。好，底巴勒斯坦这里所在称为叙利亚，这个帝国就是管辖以色列的帝国。要管伤过。严厉以色列人有发动一个马加比运动，哇！他们把他们的土地赢回来，小竞争赢下来。毋过渐了后，罗马帝国就来甲这块所在，拢互迄个希律王希律大帝来管理。讲到这就接到耶稣对无？会去一遍。好，所以犹太人已经是几百年、几千年，拢是毋是家己的人咧管理的时阵，所以因心内咧望讲，有一天会当恢复迄个犹太人家己管理家己，恢复到迄个大比王迄个时代。所以因咧听候就是弥赛亚，迄个弥赛亚咧受我有者，迄个弥赛亚伊要来到地上，要甲迄个上帝的荣耀。互犹太人、以色列人荣耀，搁一届，伫地上要建立迄个大的国家。所以耶稣伊的门徒、伊的学生对耶稣看耶稣惊遐尼侪信者，看耶稣遐尼有关联，伊就是咧想象讲，即个弥赛亚就是要搁起造迄个对古早以来因咧听候迄个更新迄个水的帝国。所以雅各甲约翰这两兄弟，两个大先走来甲耶稣讲，阮一个要坐你的啥
正面，一个要坐你的倒面。伫马可福音的记载内面哦，这个时阵已经快要进入耶路撒冷。啊，伫马可福音的记载内面，耶稣到耶路撒冷一礼拜，就第4、第14个啊吼。好，我们先看位跳到后壁。当耶稣第14个的时阵，耶稣的边仔有啥物人无？耶稣的第14个边仔有啥物个无？无印象无？两个啥物个？好，嘛两个人甲耶稣顶做伙哦，一个伫耶稣的正面，一个伫耶稣的倒面。雅各甲约翰吼，因若有看到耶稣有顶14个吼，一定会看到有一个顶伫耶稣的正面，一个顶伫耶稣的倒面，一定会行甲错一赛。当初因安怎要求的？伫你的应邀内面，我一个要安怎？要坐你的正面，一个要坐你的倒面。耶稣知影因完全无了解耶稣的意思，所以耶稣甲讲，哦，因两个爱的是权力吼、权力吼。这两个兄弟这趣味吼，伫逐个所在吼，耶稣有甲两个号一个绰号，叫做啥物？微公仔囝，有印象无？以后看卖啊，你若互耶稣号一个绰号叫做微公仔囝吼。你生命有啥物特别的所在？啊，脾气无好吼。我们一般都认为他是脾气不好、不济啦吼。伊的反应啊，来劲啊，对不对？反应快，脾气坏。雅各是哥哥吼，约翰是弟弟。因人反应真够快吼，在12个人里面，因两个人大声来个耶稣讨大位吼。他们两个的反应是很快的哈。好，耶稣讲你唔知影你所求的是什么话？哦，你们不知道你们所求的是什么？我所啉的杯，我所受的洗，你敢有法度承受？哦，耶稣咧问伊，奇怪，这个杯甲这个洗是什么意思？犹太人因的文化内面，这个杯，哦，就是代表你所对上帝遐来领受的一切，无论是好。歹吼，拢讲杯，像耶稣要顶14个进前伫可是马尼园内面伊的祈祷，伊要求上帝天父甲伊的苦杯安怎刷去，吼，迄个杯是歹的。啊，毋过你若咧读诗篇23篇，伊就讲着，上帝要互我安怎，我的杯安怎，吼满意吼，迄就是好的吼。啊，毋过耶稣遮直接讲的是歹的，讲我所啉的杯。我所受的洗，这个杯甲洗，就是咧讲，犹太人的洗礼吼，就是伫水内面，伫水内面洗，啊，被水包围，哦，所以这个水代表什么？其实，这个杯耶稣咧讲的这个杯甲洗，拢是指迄个十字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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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知影是罗马帝国。所发明的一个惩罚吼，伊个刑罚刑具吼，啊，这个刑具，敢若针对叛乱犯、破烂犯，较会当定死。你若一般会偷摕、害人、强盗吼，你都无资格会当定伫十字架吼。十字架的规定就是你全身躯几个孔啊，全身有几个洞？几个？7个。没有啦，我是说被钉子钉几个洞了。啊，手上2个，啊骹嘞2个，4个孔对不？啊，钉的地方，所钉的所在是不是要害？不是要害，啊，就一个做趣味的代志吼。天主教拢认为钉伫对，钉伫遮。啊，神教的人就是基督教的人，讲唔诶，钉伫遮唔对啦。啊，遮就无骨头定落吼，会安那，会离开啊，吼，所以应该是顶伫对，顶伫遮。你有捌听过人咧讲无？吼，咱基督教认为讲顶伫遮，啊，天主教认为顶伫遮。好，你有各位兄弟，你有顶伫对，顶伫迄个手心，还是顶伫这个胫骨内面？手心的举手。啊，踮伫遮的举手，
啊，不举手什么意思？啊，凊彩定啦，唔是啦，各位兄弟，一定是定伫手啦。是安怎？定伫遮较危险啦，会去定着啥？大血管迄个用喷的，是一个诶刑具，就是不要互你死这紧的啦，就是不会定到要害，会让你的血怎么样？慢慢流，慢慢滴。啊，你会痛，你就会动。啊，动起来，你本来的伤口就结疤了，又怎么样？就搁挂去。定伫遮较危险，定伫遮会去定着动脉。啊，你讲会离开要啊？啊，简单就只绑一条丝啊就好啊。是一个刑罚，不是受苦尔。十字架的刑罚是要互你伫这更小的下面死去。这个讲一解哦。十字架代表的意义是要让你死以外，要互你死以外，是要互你伫这更小的状况下面死去。这就是一个伊设计的目的，要互四周的人看，你若背叛罗马帝国，你的下场就是这个样子。给你烫了了，全身烫了了，定里是一个4个小洞。照历史的记载，有的人会当冻到要2礼拜吼，1个礼拜多吼，定里，伊无爱互你死，所以你若喙焦会当互你啉，吼，食是无啥互你食啦。耶稣讲，我的杯，我受的洗，恁有法度先受吗？耶稣咧讲的是这，无拍算吼。伊这个学生讲啥？这2位学生，咱国家约翰讲什么？我们能。因咧受的，我会当先受，这个杯啊，甲这个受洗，我会当先受。互你以为因咧受啥物货？他们在想什么？他们或许吼，那国家约翰检查因真正嘛是咧受苦的代志，因为因面头前的敌人是谁？因若要建立一个犹太人的帝国，他们眼前的敌人是谁？罗马帝国，对不？安尼的话，一定会有什么？小台啊，哦，因可能拢准备好啊。我要第是一个君王呢，啊，若要甲罗马帝国要相抗衡啊，一定爱小台。因可能甲理解，甲这个杯甲水受洗做即款的理解。阮这个杯，阮会当啉，吼，会当啉啊，这个受洗我嘛会当先受。他们可能在想的是这个哦。不过耶稣嘛，感觉伊咧想的甲伊无共款啊，所以马上佫解释啦。耶稣讲：我所受的杯，我所受的洗，你嘛得爱受。啊，不过吼，你头头问迄个问题，迄个权力的分配吼，唔是伫我遮。哦，各位兄弟，较早我讲过啊，咱一开始念头前耶稣3届，甲伊学生明明讲，伊要受苦。伊要第4个，伊要死，啊，伊要告我。3届这清楚甲伊学生讲，伊学生听无？尤其即届第3届讲了，伊学生内面重要的2个人，雅各甲约翰，竟然走来甲问讲，伫你的应邀内面，阮一个人要坐你的正面，一个人要坐你的倒面。迄表示他们完全无听进。没有听进去耶稣的讲啥，各位兄弟，其实这是咱人吼，很有很厉害的特异功能。咱会当敢若听着安那，听着咱要听的物件，啊，无爱听的物件拢安那，拢听袂记。伫遮咱的兄弟拢知影对，听不懂我的梗。我因为有做迄个大专辅导的时阵哦，有一个女生跑来跟我说：“吼，思豪哥。”我跟我男朋友要分手哦，我刚讲我要跟你分手，然后那个男生就回答他说：好啊好啊，分手啊啊，等一下我们要去哪里吃饭？有听到我啊？到底有没有听进去啊？你说他没有听进去，他还可以回答你。啊，你说他听到了，奇怪，他已经说要分手，他也说好了，他还要说等一下去哪里吃饭，那就是咱的特异功能。这些做先生的都有嘛，对吧？都可以只听到什么
刚听到咱要听的尔。好，安排雅各跟约翰来问吼，是盖适当的吼。我咧想象雅各的地位吼，雅各的地位可能伫迄个时阵吼，袂输彼得，不会输约翰跟彼得。为什么？你看才12个门徒，第一个也上先戏，谁最先为了福音被杀掉？12个门徒。问这个问题有前言的啊！我头前是咧讲什么啦？谁上抬起来？就是雅各啦，雅各啦。哦，希律王先杀雅各，好你有嘛？我是希律王，我要吓你们，我要杀哪一个？我杀一个最没有用的吗？我抓一个什么？我俩一个上重要的先抬嘛，对不？雅各第一个被杀掉，然后才是彼得啊。彼得没有杀死啊，是被输到黑团，题材赶紧救出来，对不？好，这个是重要的人，12个使徒里面上重要的人，因来问耶稣，所以等于问了哈。他问完了以后，其他在问都听见耶稣在跟因讲的话，好生气。他们很生气，雅各跟约翰哦，你们这些那个不用功、不专心、不听话的学生哦，各位兄弟，跟你问一下哦，这个10个门徒，伊是咧受气什么？他们气，他们2个在气什么？伊是咧气什么？我猜应该是讲好，恁2个要去甲耶稣讨啊，无需要招一个，啊啦，恁2个啊啦，先走去讨大位拢互恁2个兄弟讲去，一定是在气这个啦应该不是在气说。耶稣的教士拢听无，因为12个拢听无各位兄弟，马可福音阁一个提醒马可福音内面所描写的学生就是虽然这群呢，甲耶稣做伙跟对耶稣，看耶稣介济的信者，听耶稣介济的教士，毋过这学生拢完全无了解耶稣，无认捌耶稣，毋知影。竟然伊就是基督，伊就是弥赛亚。这款的学生跟什么人做成的？跟咱，跟咱这基督徒做成有无？很像。耶稣甲伊讲，恁知外邦所尊的人，尊做灵君呢，是罪主来治理因的大人。管辖因，独恁中间，毋是安尼。恁中间爱最大的，要做恁的妻用；恁中间爱最头的，要做正人的奴仆。因为领主来，毋是要妻用人，是要互人妻用，佮献伊的性命来赎回罪人。各位兄弟，伫世界，权力、权力。是摕来管理别人，摕来压迫别人，摕来指使别人为你做代志，为你家己利益。毋过伫上帝国，内面，上帝若赏赐你这个权柄 authority， 是爱你用来啥物货？服侍。迄是一个完全无共款的思考，完全无共款的价值。咱即摆看咱台湾，这钱要做大的，昨天国民党演了一场闹剧，咱会当看会出来，因咧抢的迄个 authority 那个权力，毋是权利是迄个权力，伊是要用来做啥物？是要用来真正是服务百姓，服侍伊的人民，敢真正是安尼？是你有迄个权力，会当为家己得到最你所介意。迄个权力的滋味，甲你有钱是无共款的代志。各位兄弟，我们可能都不晓得咱是无权嘛，无钱。
分不出来这个是有什么差别？啊，都有钱就有权嘛，有权就有钱，无拄多好。迄个权力的分配是介大吼，甲拥有资源是无共款吼。有当时啊，你会当无资源，啊，毋过你有迄个分配资源的迄个权利，你可能比拥有资源还要厉害。啊，顾一个呢，吼，你有这大的土地吼，这好的土地，有钱无？有无？有啊！啊，即马政府下一个命令讲，你的土地要甲你安怎？征收，要起美合适，变成毋是你的土地，你就知影有资源甲有权力是无共款的代志。啊，有钱会让人家上瘾，因为人拢贪心，吼买，那有济就买搁较济，没有错。啊，么各位兄弟，我跟你讲真正哦，迄个权力，更容易互人上瘾。你若退着了后吼，各位兄弟，你是放袂落的，你是放不下的哦。即摆咱长老会总会搁在拍一个官司吼，还有一个官司在打吼，就是进前迄个马街医院的董事长吼，硬无爱落来迄个董事长，伊到即摆还搁咧告长老会。到现在还在告长老会，告总会的总干事，告现任的马街的董事长，伊个咧告伊要个继续做董事长，已经换任了吼，已经换了4年下来了，还在告，你就知影迄个权力的掌握很可怕。啊，毋过耶稣伊一个新的，伊一个无共款的。伊甲即个世界无共款的想法甲做法，伊讲人子来，毋是要找用人，是要成做人的找用。不只是如此，伊讲伊来，毋是要叫人来服侍伊，是要服侍人，不只是要服侍人到一个地步，伊要献出伊的性命，他要服侍人到他死。他为他们付出生命。各位兄弟，咱拢讲咱是基督徒，头拄仔甲你问过啊，你生命内面迄个上至悬的关怀是啥物货？你的 ultimate concern 是啥物货？头拄仔无要强迫你讲你生命至悬的关怀是啥物货？敢若要求恁家己爱思考，迄就是你的信用。你所信的是啥物货？信到一个地步。就是耶稣遮所讲的，伊甚至来献伊的性命，为着要赎回伊罪罪。上帝是毋是咱每一个基督徒性命上悬的关怀？咱要甲咱的性命甲伊结连，这个状况是毋是咱所有基督徒性命内面上至悬的关怀？若是的话，各位兄弟。咱伫侪的代志顶面，大家慢慢表现出来，大家慢慢操练，咱家己伫服侍别人，伫为别人受苦，伫为别人，莫讲献出性命，咱兼且敢若讲献出咱的时间，献出咱的资源，献出咱所心爱，安尼就有够野。安尼就做困难，就做学去做。各位兄弟，咱若要称呼咱家己是基督徒，就是光底耶稣的人，一群人的时阵，咱真正来往这个方向来跑走，往这个方向来学习，来操练咱家己。包括我，绝对毋是一个会当为别人牺牲家己的人。啊，毋过，咱既然称做基督徒，咱来往这个方向。用这个方向来操练咱的性命，的为谁开始？从什么地方开始？看你这位，从咱去掌握权力，咱去摕到迄个权力的时阵，咱心内所想的是要去什么？要去服侍别人。咱心内所思考的是要互别人安怎得到利益，毋是要迄个将迄个权。要来互家己得到好处，
所以讲较简单，讲明白，各位兄弟，咱就对服侍人开始来学，开始来操练家己。无论你是伫教会内面，伫你的工课里面，还是你伫学校，伫你的家庭，咱拢学习来服侍别人。你愈服侍，你就愈有迄个权利。你愈有迄个权利，你就爱愈甲遮个你所有的一切来服侍别人。所以下到一开始讲遐尼水的圣乐队，有人要参加无？各位兄弟，拢是互咱有服侍的机会。教会有侪暑工、小年大二、课辅班，也是足侪，咱即摆还搁咧设计、咧思考的，要服侍遮个。厝无伫台北市，也毋过伫咱的教会服侍遮个大学生，聚会遮个大学生，咱是毋是嘛要有即个服侍心，好款待因？我定咧讲，教会若要做学生的事工，拢毋免想讲要得到什么回馈，迄是一个了钱的生意，一年大了。尤其遮旅外的、旅北的大学生，他们一定是来来去去。3档、4档、5档，伊就离开啊。啊，毋过这3档、4档、5档，就是上帝甲因放伫咱个人教会一个足水的经验，啊，一个机会，要互咱来甲因服侍。各位兄弟，真正甲你问，你的权力有大无？有无啦？讲到要服侍别人，大家都没声音了吼。我拢无权力。咱好大。先接上帝收束咱的福气，咱好胆来先接上帝收束咱的权利，咱决意要来服侍别人。我大概看到你吼，各位兄弟，我大概咧看咱大家吼，我心内拢有一个足水足大的愿望，真正，无论咱有做还是无做，我已经拢看到，我已经用我属灵的眼，我真正看到咱的兄弟拢。徛起来吼，认真咧服侍别人，认真伫服侍过程中成长的迄款的足水的情形吼，那个情况，迄个一个田立克讲的，恁的生命是以上帝正做恁生命内面上至悬的关怀 ，ultimate concern， 一个足水的经验，伫我的眼中，让同心来祈祷。各位兄弟，阮真正，各位兄弟，咱就同心用咱的心性，真正来向上帝来感谢来祈祷。阿爸爸，阮已经是满满承受你福气恩典馈咱的一群人，你阁甲阮放做伙，个人教会这个信仰的群体来。兼且阮有一寡人已经是第4代、第5代基督徒，已经是一世人基督徒。兼且阮中间嘛有第1代打信，即个打相信上帝接受即个信仰的人的兄弟。毋过无论是啥物款，伫信仰内面的情形，阮拢欢喜，阮拢要决意用服侍人来起做阮家己的生命。因为阮知，你的确要享受权利伫阮的心中，你嘛的确要享受快乐伫阮的心中。随伴着遮个智慧、遮个疼心、遮个耐心，所有阮承受一切，就是要来服侍阮四周围人，帮助阮千万毋通袂记住，千万毋通看轻你伫阮心中，你所享受的一切，互阮会当伫遮来学习，起做阮的生命，同心祈祷，袂抗拒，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感谢牧师的敬祷，咱三点以圣547首，求主筹啊，甲你同心合意。